我是Tintori Sara，这是我的意大利语名。我的中文名是欧阳莎莎，我是米兰人，来这边大概5年。他那时候还挺爱健身，还是特别喜欢打扮自己。他特别活泼，特别善于交流，而且，特别真诚，算是一见钟情那种感觉吧。从他以前的经历，不管是去台湾还是去杭州，包括在天津，他这段经历其实都说明了他对我们中国文化，包括我们中国的这种环境，包括我们这边的人文方面的这些东西的这种喜欢和认可。我妈跟我说：“嗨，你找了这么好的男的，你运气太好了吧？”我来吧，没事，我来，你搂。你瞅的不是别人啊？我妈啊，妈，这是你妈呀？啊，不像吗？肯定是婆婆妈。长得多像啊！